厉害了，我的哥！承认了我的厉害，是时候表演真正的技术了。喂，什么？你他妈要我分手？他妈要什么分手？我也完了。 老太爷，今天就不给你们拍什么搞笑段子了，就给你们来个地头碗桌一个。他妈的，酒又在那里吹牛逼。干嘛你？谁家的姑娘长得这么漂亮？哎呀妈呀，哎呀妈呀，真漂亮！谁家的姑？ 拍一下，500。我一路看过千山和万水，我一脚踏遍天南和地北。唱，你玩我，玩你不是目的，目的是玩死你。大队就不拍什么搞笑段子了。今天我给你们表演我们林老大队的技术绝活。标题，哎，小哥，标题，彪哥，标题。 老铁们啊，今天就不给你们拍什么搞笑段子啊，别让别人的皮就完了，没毛病啊，升级啊！你拍了，我了个擦，这么屌！ 这么厉害，我也会。哎，你怎么拍的？你怎么拍的呢？看那烟火，雪花飘满山。 哎呀，没撒娇啊！